兄弟。啊啊！无敌的对手，小哥我。却弥漫的旷野山林展示无畏精神。啊！眼下的极寒环境凸显炽热真情。战友的兄弟感情，军人的血性光芒，在寒风冷雪中灿烂绽放。风雪中的兄弟，中国武警即将播出。您好，观众朋友，欢迎您收看《中国武警》。武警黑龙江总队佳木斯支队的严寒条件下检验性训练，在零下30度低温的旷野密林中展开了。长途奔袭、雪地搏击、丛林追捕、野外宿营等科目接踵而来，而训练的结束时间却迟迟未定，其目的是为了检验官兵们在严寒条件下的耐受力。通俗的讲啊，就是看我们的官兵能够坚持多长，能够忍耐多久，以打造特战队员们超人的意志品质和军人血性。新战士严文佳和庄元这两个最要好的兄弟，在漫天风雪中踏上了艰难的征程。严文佳和庄元是牡丹江的老乡，是一个车皮拉到部队的。新兵连时，他们是最要好的朋友，但是两个人给大家的感受却大不相同。严文佳吧，他可能家庭环境的问题，这个孩子可能稍微有一点自我。庄元嘛，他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很有梦想的一个孩子，身体素质可能稍微差一点，军事训练也是让我照顾的批评的更多的一个，但是他一直在坚持。新兵下连的时候，身体素质突出的严文佳被分到了特勤一中队，而庄元被分到了保障中队二中队。从此这两个好朋友的关系就产生了微妙的变化。这庄元这孩子特别要强，然后严文佳吧有一种那种跟谁都不屑一顾那种感觉，可能两个人 也有些误会。故事还要从庄元所在的二中队说起。就在大家电视看得正起劲儿的时候，中队长赵国洲带来的消息让大家一下子失去了兴致。参谋长给我们下任务啊，我们的任务还是继续保障。我们就是保障任务。这个一中队这个在这个体能训练的时候，他们需要那个轮胎，啊，都是咱统一给他搬、给他运、给他摆。二中队经常给一中队搞保障，中队长赵国洲感到憋屈，对新兵庄元来说却更是郁闷。又是去保障，又要去给一中队擦屁股，就是想什么时候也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去试一试。这里是严文佳所在的一中队，从这房间、电视到中队长的口气，和二中队的感觉就是不一样。别大伙别看了啊，咱明天这个保演这个考比拉正式开始了，咱们早点回去，这个早点休息啊，好做好准备。明天是以一中队为主的检验性训练，为今后部队训练做样板，大家都很高兴，但是严文佳却似乎并不在意。严文佳怎么了？严文佳行不行？行吧，大心里都不想去，也不情愿去，觉得太枯燥太乏味了，而且应该会很累。这次检验性的训练是专门针对一中队这样的特勤中队设计的。中队长丁震不错的心情来自于他对自己中队的信心。作为机动部队单位的训练要高出他们一大截。同样一个车队里，到了二中队的车上，情绪就大不相同。一中队的检验性训练和二中队的保障任务就要这样开始了。部长啊，来了。团长啊，我把今天的任务给你们明确一下。到达集结地域受领任务后，参谋长让二中队也参加和一中队一样的检验训练，这让大家都有几分意外。二中队也是机动大队的一个单位，也可能随时担负
出突、反恐这样极难险重的任务。那么这次我们也想通过这样的机会来摔打他。平时你们不说你们这行那行的吗？是不是今天给了你们这次机会？参谋长的这一招把二中队一直憋着的劲头鼓到了顶点。劲头最大的就是像庄园这样的兵。这个机会对我来说太重要了，我一定要把握住它，我要证明自己。争了这口气，要他们在咱后边，使我远远的甩在后边。这个突如其来的变故，对一中队队长丁震来说也是压力陡增。本来我以为二队就跟以往一样，来帮你保障，当当蓝方，没想到这次都当红方了，棋逢相对了，所以说我感觉自己一下压力就大了。中队长丁震感到了压力，但这压力丝毫没有传递到严文佳的身上。来就来吧，反正都是一些扛把子选手，我从来没有在乎过他们。两个中队同台亮相的训练开始了，一下子就充满了火药味。不比他们差就不比他们差，但是像咱这个大场合，像这种机会展现自己技术肯定有多少。这个比武场我感觉就是真尖对面嘛，没有不实在第二。两个中队的对抗就都是硬碰硬的克服，每个人都憋着一口气，一股子劲儿。队长对队长，排长对排长，班长对班长，士兵对士兵，互相点将，互不相让。看来是一定要分个高低上下，胜负输赢。长得瘦对吧？他怎么样？来你就你。我找个势均力敌的。到了严文佳上场了，严文佳一开口点的就是二中队的庄园。包队长，我要求换一个人。定不了，换个人。是，你要谁啊？庄园。庄园行不行？漂亮。我们在新门联就是最好的朋友，下联以后没有分到一个连队，他对我一直都不服气。我给他点出来，我就想让他明白我跟他之间的差距。新门联。机会来了，庄园。大老爷。庄园对于严文佳点到自己并不意外。虽然说我身体素质没有他好，但是我从心理上不怕他。既然他敢点我，我就一定要干掉他。庄园有着打败严文佳的美好的愿景。但严文佳能分到特战队绝不是没有道理的。两个回合中，庄园不是被严文佳压在身子底下，就是被甩到了圈子外面。因为他在家就是练过，我身体素质确实没有他好，当时心里说不出来的滋味被他摁倒之后，我都不敢抬头。这次检验性训练其艰苦程度远远超出了人们的想象，奔袭、搜捕、格斗，一个个科目不间断地进行。开始时高涨的热情很快就被这近零下30摄氏度的低温冻得僵硬了。两个中队渐渐地无心再把对方看作对手，这个时候都是在和自己的较量，因为能走下来、能坚持下来就不是件容易的事儿。头上的头盔感觉像和自己的身体融合了一样，已经没有感觉了。当时鞋垫底下已经结冰了，感觉手脚都已经麻木了。当时就知道没有目的的往前走，像机器人一样。尽管身材瘦小的庄园格外吃力了，但还是在努力地坚持着。严文佳知道训练的艰苦，但对到这样的程度显然也是没有心理准备，他有些情绪了。起来，不然我不跑了。起来，班长。我不理解，我这天外面这么冷，零下30来度的还搞这种训练，
我认为纯粹就是折磨人。庄园不但咬牙坚持着，并且还把目标锁定在了严文佳身上。我绝对不能落在他后面，我不能让他看不起我。叫我这块吧，什么事儿？哎，严文佳对庄园的超越无动于衷，艰苦枯燥早让严文佳有着自己的打算。超就超了吧，我跟他就很近，就他那小体格子，我没有必要向他证明什么。在队长的催促下，严文佳打起精神坚持着。到了下午的奔袭中，严文佳决定不再坚持了。不跑了，不行了，不跑了。我感觉他一定是装的，因为他身体素质那么好，不可能说在第一天就倒下，他肯定是嫌累想退出。但是作为我的方面来讲，我不希望他退出，我还想和他继续比下去。严文佳的父母经商，从小他和爷爷长大，特殊的环境养成了他特殊的个性。他欠缺就是缺少一种团结意识，缺少一种这种吃苦的意识，缺少这一种大家相互之间群体生活中的协作的意识。退出不行，严文佳开始想偷懒的方法了。能少跑点少跑点呗，所以我就决定抄近路。真快真。小铁蛋，扫雷！我讲学一下刚才咱们奔袭情况啊。通过整体情况看，我们队员在奔袭过程中，中午训练小集，大家盼望着能休息一会儿，结果这个时候却又出事了。我们战斗精神还不过硬。总体来看，我们一中队要好于二中队。不够，大饶，我不服气。你有什么不服气，周岩？大长，我看见一中队有人抄近道了。大长拼了命在跑，大长却说我们二中队不行，我心里面很不平衡，我也很不服气。一中队有没有？一中队有抄近道的？没有。龙志帅站出来！这家伙是神经病吗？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们都看都是谁呀、啊？一中队是谁？作弊是训练中最不能容忍的行为。大队长有没有？一中队有没有穿那儿的？没有。感觉到这个，不，自己不太相信。但是呢，人家这个第二次这个战士说出来之后呢，我感觉有可能。但是这个头脑中，在我的这几次人在我头脑过一遍呢，我第一个想到就是严文佳。那么叫不准的话，庄园，你既然举报了。那咱们所有人员，所有参加集训人员都要受罚，爆发。本来我也不想指认是严文佳，但是大队长一再的追问，并且说查不出，大家就要集体受罚。当时我心里也很不好说。爆发，停！大队长，是严文佳。我感觉特别惊讶。我没想到我这个最好的兄弟竟然会举报我，我恨不得上去揍他。严文佳，就是你。包大长，是我。好，第一组向前五步走。一、二、三、我受罚无所谓，全班受罚，我感觉我很对不起他们。114，115，我顶放，那个桂金庄，五步离地，132，142了。看着严文佳受罚，庄园的心里也不是滋味。虽然说我和严文佳较着劲，但是我看见他受罚，我心里也很难过。作为我个人来讲，
我不想看到我的兄弟在我面前说话。当时我就下定决心，我不比任何人差，我要证明那些笑话我的人，他们都没有我强。休息的时候，庄园凑到了严文家的旁边，想着怎样解释一下，但是严文家似乎并不领情。啊，咱告诉我嘛，啥意思呀？啊，就你这样还老乡呢？能不能行？说话呀！啊啊！哎，完了！因为我知道他被我举报之后，心里肯定很不爽。但是我没想到他会往我身上泼血。哎，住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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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干啥？干啥？一人50个俯卧撑，排上组队，趴下。一个接一个的刻木，并没有给严文家和庄园这对兄弟太多斗气的时间。接下来的训练更为残酷，让他们都自顾不暇。终于休息了，庄园把一直存着的半瓶水递给了严文家，表示自己的心情。他把水扔了以后，我就明白了，我们还是好兄弟。战友如兄弟，这情感的不可言喻正是他们的奇妙之处。白天闹得不可开交的两人，在这样一个寒冷的夜晚里，渡尽劫波，冰消雪融来。第二天的傍晚，即将下山的太阳带走了仅存的一点温度，终于到达了奔袭的终点。官兵们在期待着片刻的休息。前面这座山、这条路、这个坡，我3年前我们的老特警班的队员用了17分钟的时间，今天就要看大家的了，同志们。上吧！快点！放在平日里，这道坡不算长，也算不上险，但此时对已经疲惫到极点的官兵们来说，却异常艰难。一个个的士兵倒下来，但都绝境地向坡顶爬去，自己就好像是没有意识。真的坚持不住了。走！我站起来的时候，我脑子里就出现我们在新连那些美好回忆。只要庄园不放弃，我这个做兄弟的，哪怕就是拽，就是扛，我要给他扛回去，一步一步的去拽他。自己倒下来之后，就倒着那么拽。不是喊，就跟庄园喊呢。庄园坚持住，这就是兄弟。训练继续着，强度越来越大。严文家和庄园这对曾经的好兄弟又回来了。如果没有严文家，可能我已经坚持不住了。我很感激他，但更多的是感动。我们两个一定要坚持走向终点。接下来的训练将更加的残酷和艰难。严文家和庄园这对战友能够经得住考验吗？下周同一时间播出《冰点下的极限》，为您继续讲述两个兄弟和两个中队的故事，欢迎您到时收看。欲知更多最新军事动态，请访问屏幕提示网址，登录中国军事网。
你也可以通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中国军事网 APP。 好，今天节目就是这样，再见。这是体力的较量，这是意志的比拼，这是对极限的突破和挑战，这是军人大无畏精神的精彩展现。我就是死，我也要坚持到最后。使命的召唤让军人的血性光芒在寒风冷雪中灿烂绽放。冰点下的极限，中国武警下期播出。